Hello everyone, this is William. 欢迎收看每周的新闻英文，一个礼拜四篇，带你了解时事，也了解相关的英文单字。那今天5月31号哈，要来带各位看一下四篇。第一篇，这个是《时代周刊》的报道哈，这个是摧毁台湾的防御哦。他说一就是大意，二就是查事。接着第二篇哈，是新闻来源是台北 Times， 那这个是新冠肺炎措施哈，禁止内用。第三篇大雨舒缓旱灾警报，新闻来源台湾 news。 第四篇私校举办实体的毕业典礼，这个要重罚。好，来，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相关的单字总览。首先那个这个是时代杂志，他说摧毁台湾的这个新冠肺炎的防御就两个，一个就是我们自己大意，第二个是查事。那在这篇新闻里面我们会学到哪些单字？就是接种疫苗的单字啊，梗图啊，就是那个图啊，然后再就是它会在里面加上一些文字的那种梗图哦。那之前就是说台湾会夸耀自己的新冠肺炎控制得很好，那现在要争抢打疫苗了啊，封城的英文啊，这些梗图流传的英文怎么说？那最重要的是，这个时代杂志它有一点，我是觉得文章看完之后，我是觉得它的语气是稍微有一点酸呐、啊，它把我们这个。他把我们这个看着吧世界台湾只示范一次如何在两周内解除三级，那目前已经是第二周的最后一天了，5月31号最后一天，那目前是完全不可能解除三级，有啦，可能解除三级变到四级啦。那他就是时代杂志就把这一篇把它完完整整的翻译成英文，等一下我们会看到看他怎么说的。好，那接下来第二篇是新冠肺炎的措施禁止内用，那所以我们会学到外送员的啦，内用啊，外带订单，饮料店，那新冠肺炎的扩散，美食广场啊，运送环节啊，严厉的措施，这相关的单字英文怎么说？再接下来第三篇这个是大雨舒缓啊，像从昨天就开始下雨，那包含在我录影的当下也是一直在下雨很久没有听到听到这个下雨的声音还真好。那下大雨啊，旱灾啊，解脱那种旱灾的那个警报啦，警告好大雨啊。这个雨量超出预期的，什么松一口气，供水限制啊，起作用显著的用水量，这些相关的单字怎么说？我们等一下一并会遇到。接下来下一个是有一间这个在新北吧，我们等一下会看到私校举办实体的毕业典礼那这个议员在严厉要重罚他们。那实体的毕业实体的虚拟的，到时候我们会一起补充。毕业典礼的英文，大型集会巨额巨额还有罚款的英文怎么讲？是说不理会这个相关的一些可能是会危害台湾这个新冠肺炎的控制相关的英文怎么说？好，来，那我们就是来看一下第一篇来，第一篇的话，好，第一篇的话这个是时代周刊，那这个他是说 How a false sense of security and a little secret tea broke down Taiwan's COVID-19 defenses 那我们来看一下相关的一些单字那首先就是摧毁台湾的新冠肺炎的防御各位，这个单字叫 defense 那是防御 defense， 那这个 fence 这个单字其实它就是一个 S 一个是 C 啦，那各位 fence 这个单字又是什么意思呢？它就是有篱笆围栏的意思各位你就可以想象它把那个篱笆，各位记得这个 D 一如果说一个单字是 D 一开头的话，那它就会跟什么有关？这个一个单字 D 开头会跟一个方向那方向就是向下其实就是 down 向下有关，你就想它把篱笆都放下来有没有？各位这个单字好记那两个字一起记defense fence， 它只是差一个 S 跟一个 C 两个字一起记。好，来，那接下来这个单字叫 vault， vault。 好，那这个字它有那个吹嘘啊夸耀那吹嘘夸耀它有一个同义字就是 boast， boast 所以这个 vault 跟那个 boast 这超多它这边主要就是说，他说台湾之前就是他很就是我们我们很夸耀，我们很自豪，就是说这个是全世界相当安全的国家之一。好，来，这个 vault 跟 boast 就是这种超短但是虽然两个单字是有吹嘘夸耀，不过倒是底下这个单字比较常见一点OK， 好，来，那接下来继续往底下看他是说在新冠肺炎的防疫上我们在之前是完全没有污点的那个是 unblemished， unblemished 这个无污点的。那这个 blemish 这个单字有疤痕还有瑕疵的意思。那各位这个其实blemish 这个疤痕瑕疵其实
也是我在看新闻的时候会出现啊、哦。平常在我们日常生活中，这个单字要出现的机会倒是不高。比较常出现的单字啊、哦，底下这两个单字是补充啊、哦，反而是底下这两个字啊、哦，这个叫 stand。啊，那 stand 这个单字就是站住啊，比如说你在吃那个鸡块好了，啊 ，chicken nugget 对不对？吃鸡块你有没有沾那个薯条番茄酱，对不对？啊、那番茄酱，哎呦，滴到那个身上，那这个身上就有个污点啊、哦，这个叫 stand。那这个 stand 啊、哦，它如果说有污点，我们把它改成无污点的啊、哦，这是一尘不染的，就是加上后面加上这个 less， 这个 less 一加上去就是没有的意思。所以 standless 这个单字是一尘不染的。好，各位，这个单字其实相当的有趣哦，我这样应该是没有挡住啊，要往这个方向。这个单字如果说在后面加上一个 steel， 各位 steel 这个单字是钢铁，所以 stainless steel 啊，自己写了哈，就是不锈钢啊，就是说它上面会没有污点的钢嘛，就是不锈钢 stainless steel。OK， 好来，那接下来下一个字啊，这个 keep something at bay 哦 ，keep 点点点 at bay 这个单字是海湾，好，那你就想哦，啊，今天把这个东西哦。Keep 就是让它留在海湾，你的海湾在这边，然后它让它留在海湾里面，那就是控制啊。为什么出现这个呢？它就是说之前台湾把新冠肺炎控制得很好。那以控制来说，有另外一个单字，底下这个单字是补充，这个字叫 contain。那 contain 这个单字它本来的意思哈，它有包含的意思。那它有另外一个解释叫做限制。好，这样子可以哈、哦、，contain 包含跟限制啊，为什么你就想嘛 ，contain 你有把东西包含在里面，那、啊、那个东西就被你限制在里面了，对不对？哈、哦，就是这样子记的哦。好嘞，那接下来下一个啊、哦，他说目前哈、哦，之前台湾控制的很好，那现在台湾呢 ，in the grip of， 那各位这个 grip 这个单字啊，就是要紧握哦，就是抓得很紧啊、哦，一个东西把它抓住，抓得很紧。那我们目前台湾被什么东西抓住了啊、哦？它是。In the grip of 就是受制于、哦、处于无法控制性，就是拢咱叫俩条诶，然后我们被抓住了这样子啊、哦。OK， 好，接下来 surge 啊、哦、这个单字啊、哦，现在目前新冠肺炎就是暴增，就是像这样子暴增。好，那另外一个单字啊、哦，就是之前也一直遇到哪一个字啊、哦，叫 spike， 这个单字也是有暴增的意思啊、哦，两个字啊、哦、，surge 跟 spike 哦，对 ，OK。好，来，那接下来下一个哈，那他是说在这一段时间啊 ，span 哦，他是说在一个礼拜的时间，好，从本来的几例新增到了暴增到了几千例这样，因为每一天都是几百几百，到最后变成两百三百这样在跳哦。好，来，接下来哈，那目前他是说台湾政府啊，目前我们台湾人呢，目前就开始急着啊，他是 scramble 啊，这个单字 scramble 啊，这样子念啊 ，scramble， 那急速艰难的移动增强。这里的意思就是增强啊，增强什么呢？当然要赶快抢，要打疫苗。那这个单字呢，你如果说把它切开变成 rainbow， 这样子 rainbow 这个单字这种闲逛、瞎扯的意思哦 ，rainbow 哦，那这个好，底下是例句 ，I'm rambling 哦，就是我在瞎扯淡啊，扯远了 ，I'm rambling 这样。那 ramble 你各位你就这样想啊、哦，它是漫无目的的哦，懂意思吗？哦，就是聊，甚至是。聊天聊到那个主题是超过本来的主题的，那各位 scramble 这个单字、哦、有一点就是乱无章法的感觉，好、哦、了解，就想一群人在那边乱走来走去、哦、rainbow scramble 这两个字一起记。好，来，那接下来下一个单词、哦、这个是 secure， 好，那目前台湾、哦、要想要方目前这里的解释是这篇文章的解释是设法得到，好，那目前台湾想方设法要设法得到疫苗 ，OK， 这 secure， 好、哦，那当然至少我们还不错，就是疫苗就在那边，好、哦，只是说、我们需要时间去把它拿过来，这样哦，而不是说发生的时候是连一支疫苗都还没有看不到，甚至是疫苗什么时候研发出来我们都还不知道。那这个 secure 它形容词有牢固的、牢靠的，那它的名词呢叫做 security 啊，这个有保护、安全的意思，可以哈，好。来，接下来下一个哈、哦、，vaccine 哦，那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单字啊、哦、，vaccine 哦，这个单字目前这个新冠肺炎肆虐已经快要一年了哦，这我想这个单字你一定要知道，解方没有解方就是疫苗 ，vaccine，OK，vaccine， 啊，这个单字很好记啊，你这我讲台语的就没戏呀，对，你会发现这个。认识有时候英文哦，还跟有时候他跟台语还真的是异口同异，那个叫什么异曲同工之妙，有没有 ？Vaccine， 好，你没戏啦哦，你要看啊。好，来，
接下来哈，这个是接种注射哈，接种疫苗。各位，那接种疫苗的动词哈，这个叫做 inoculate 哦。那这个单字其实也不难记哦。其实你会发现就是 in 再加上看得出来这个有一个 no 哦，所以我们把这样理解 ，i 加上 no 哦，就是要打针嘛。你看像我家小孩要打针哦，每个都说不要不要会痛这样哦，就是不要真的是好打一支针，你把那个 i 哦。把它想象成针筒的那种感觉，所以 inoculate 那个名词叫 inoculation 这样子。好，来接下来，那就是说台湾之前很自豪，就是说世界安全的国家，当然现在还是啦，只是说我们这个新冠肺炎这波疫情一定要把它撑过去，那 pride 自豪得意，那这个底下这个单字是补充啦，并没有出现在文章里面，这个字叫 prime， 那你就想哦，你提供一个服务，你很引以为自豪，那各位这个服务就是首要一流的服务。各位其实你像去好市多，去 Costco， 它会有一些像牛肉，它会说什么顶级牛肉，你仔细看它就下面就写个 prime， 好了解。那有一些比如说你在有一些网站上购物，因为比如说你买到一个等级哦，就是比如说买到很多很多钱，他就给你一个 prime 的一个资格，就是一流的哦，顶级的、顶尖的啦，prime。那你如果喜欢看那个变形金刚，那个柯博文的英文叫做 Optimus Prime， 就是这个单词，哎，凶厉害呀，要看哈。好，来，那接下来下一个字，可以啊。那下一个字啊，他说现在目前台湾强制实行一些限制哦，那。impose 这个字啊，我们在上个礼拜哦也有遇到哦，它叫 impose。那下一个单字啊，也是执行哦，也是指那种全面执行哦，由那个政府统一全面执行，这个叫 implement 啊。所以两个单字哦 ，impose implement 啊，一起记。好，下一个单字啊，这个哦，强制执行一些流行病的一个限制啊。各位，这个单字哦 ，pandemic 啊，这个单字。指的就是大流行病 pandemic 大流行病。那这个后面这个单字叫 restriction 啊，这个单字呢就是有限制的意思。那其实啊，各位，其实这个限制你如果仔细看，你倒是会在里面看到这个字。好，换个颜色可能比较清楚啊，就是这个。那各位，什么叫做 strict？Strict 这个单字，各位就自己写了哈。Strict 这个单字呢，就是有那个严格的意思。那 re 再一加上去 ，re 是不是再一次？对不对？好，那你说再一次严格，那就是限制啊。你认为一个严格的老师，或者说严格的家人，他一定会对你很多限制。如果他对你没有限制，那个就不叫啊，讲错。那如果他对你不严格的话，那个就不叫限制了嘛，对不对啊？所以。restriction 哦，你就这样记啊，它就是限制。那 pandemic 这个单字也是最近相当重要很流行的一个单字哦，大流行病。好， lockdown 哦， lock 就是锁起来哦， down 就是往下锁，就是它那个 down 这个单字，它除了有往下，它还有另外一个解释，就是全面，有没有哦，从上游下一路往下锁，那就是全面锁起来， lockdown 哦，封城。好，来，那接下来这个叫做这个字哈，就是那个什么梗图啦，它念法是 meme， 好，这个一后面不发音啊 ，meme 啊，梗图就是啊，反正梗图大家应该知道，我就应该不用太过解释的哈 ，meme 啊，这样子啊，也是最近流行的一个单字，那什么迷音有没有啊？梗图啊 ，meme， OK， 好嘞，那接下来下一个单字就是有些梗图哈，在网络上大量的流传哈，这个叫 circulate 啊，这是叫流传。然后就在网络上哦，你可以把它讲成转载，有没有转传哦？就是这个字 circulate 哦，就那边流传。那这个字 circle 这个单字哦，它就是有圆形哦，名词是圆形，动词是转圈圈哦，再了解哦。所以 circle circulation， 那 air circulation 那当然就是说指的就是空气循环。好，了解哦，空气循环哦，所以 circulate circle 这样子 ，OK。好，那现在 VOW 哈，那时候台湾巴士我们要短时间之内要赶快把那个疫情把它压下来哈 ，VOW 就是巴士哦，那 VOW 巴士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哇哦，有没有？就是哇哦，你要巴士，因为一般来说你要巴士绝对不可能发生那种太简单的事情，
一定是发誓比较难的事情，就说啊，我发誓要怎么样？大家说哇哦这样子哦，哇哦哇哦 ，OK。好了，那 crash 的 surge 啊，这个 surge 就是那个暴增的数字啊。各位，这个 surge 这边当名词，刚刚我们有遇到哦，动词叫做暴增，名词就是那个冲高的数字 ，crash 就是镇压哦。这个单字其实各位 crash 这个单字平常倒是也不常见的哦，这大家就是知道，就是看这个新闻就可以了。好，来，那现在 remove 啊，各位，那这个为什么会有移除呢？它就说要解除三级。就是这个字 remove。 那各位，这个单字也是好记的、啊、move 这个单字是不是移动，对不对？移动。那 re 这个单字就是有再次，今天你把这个东西放好了，然后你让它再次移动，有没有？你放好了让它移动，哎，这个东西不见。 remove 这个单字就是移除的意思，可以。 好，哎，那接下来这个是 boast、啊、boast 就是吹嘘夸耀哦，可以哈、哦，这 boss 啊 ，bo 啊，就是那个 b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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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 有没有？这其实这单字也很好记，我觉得它应该是那种撞声词哦，就是模仿那种声音的 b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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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 然后 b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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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叫吹嘘嘛 ，boss 啊，这样子啊、哦、，OK， 好，啊，好，来，接下来看一下文章哦，那文章。时代杂志哥，我是照着翻译啦、啊、齁，这个我并没有说，我是觉得我并没有说我一定要责怪这些杂志哦，没有，我只是照着翻译它，因为它新闻英文它那个这篇时代杂志它就是这样报道，我就是照着把它翻译出来。那我们来看一下新闻内容齁、哦、All it took to break down the world's most vaunted COVID-19 defense was a little secrecy 齁、哦、它的新闻英文也是下得很死板。 All it took 齁、哦、这是全部需要，哦，是全部，特别是需要，全部需要去 break down， 就是那个叫做break down， 就是打破啦，哦，或者是打趴啦，哈、哦，就是把它打破打开哦，全部需要去打破世界上最 vaunted 哦 ，vaunted 各位这个单字有吹嘘夸耀哦，就是最赞的哦，来，我们可以这样理解啦、哦、全世界最赞哦。不过我是觉得，至少《时代》杂志还夸赞我们，他说打破全世界最赞的新冠肺炎防御的，就是一个小小的神秘的茶室。OK 啊、哦，所以 All it took to break down the world's most vaunted COVID-19 defense was a little secret tea， 这样子啊、哦。OK 好、哦，来下一句啊、哦。After almost 18 months of nearly unblemished success keeping the coronavirus pandemic at bay、哦、那这个后面是还没有结束、哦、在几乎要18个月 nearly 是接近于、哦、接近于 unblemished、哦、就是完全接近于 unblemished 这个单词是没有污点，完全没有污点的成功，意思是我们好几天都是零确诊哦 ，keeping the coronavirus pandemic at bay， 保持这个 coronavirus 就是新冠肺炎流行病控制。好，那所以这整句的意思是说，我换一下颜色，就是控制好新冠肺炎这个疫情。好，所以整句再来一次哦 ，After almost 18 months of nearly unblemished success。Keeping the coronavirus pandemic at bay， 好，那是这样子哦。OK， 好，那下一句哦。Taiwan is now in the grip of its first major COVID-19 surge。好，那刚刚那一句是还没有结束啊，各位，刚刚那一句是它后面是还有个逗点。好，所以在将近18个月完全没有污点的新冠肺炎控制的情形，就是零确诊了哈。那台湾现在哈、哦、，Taiwan is now 现在 in the grip of 啊，就是被控制。啊、被控制于、哦、他的那个首先的、哦、主要、哦、这个是大型的、哦、他还有大型的新冠肺炎的暴增、哦、案例暴增、哦、所以 Taiwan is now in the grip of its first major COVID-19 surge 这样子。好，下去哦。Total cases which had been below 1,300 through the entire pandemicHave surged to more than 3,100 in the span of a week. 好、啊，所以啊、，total 就是全部。那 cases 这个单词就是案例啊，全部的案例呢？那这个全部的案例是什么样的案例啊 ？Had been 啊，各位，那你这个看到有这个什么？这个叫过去完成式。过去完成式不用太复杂，你就把它理解成之前就可以了。
哦，在以前啊、哦，以前是低于本漏这个单字是低，低于1300例。哦，以前低于1300例，在 through 是通过，哦，就是 entire 这个单字是全部，在全部的大流行病中，哈、哦，这个在以前，在全部大流行病的时候呢，我们是低于1300例。那最近这个案例啊、哦、，have surge 暴增超过3100例。那后面接时间呢、哦，我换一个颜色。In the span of a week， 这段的意思就是说，在一个礼拜内，我们从以前的1300例就暴增到3100例这样子。OK， 好 ，Many offices have sent workers home. The streets of the capital Taipei have cleared out. 哦，很多的办公室啊、哦、送工人啊、哦、回家了啊、哦，就是送他回家远距办公啊、哦。这个 the street。啊，这个街道哈、哦、，capital 这个单字是首都，可以啊。那首都啊，台北哈、哦，首都呢已经 cleared out 的，已经清空啊。当然就是说，看到我们台湾现在都不敢出门哦。好啊，后面还有哈、哦、，and the government has begun scrambling to secure vaccines to improve one of the worst inoculation rates in the developed world。好、哦，那现在政府呢 has begun、哦、就是开始争抢 scrambling、哦、开始抢着要去设法取得这个 vaccines 疫苗，来改善 one of、哦、其中一个最糟糕的疫苗接种的 rate 这个单字的比例。疫苗接种的比例在哪边？在 developing 这个单字叫做已开发。再了解哦，在这个已开发世界中，哈，已开发世界中，我们拥有最糟糕的疫苗接种率，对不对？因为我们之前都觉得太过安全，所以就是这样的居安思危。我们那个时候很安全，但是我们没有考量到万一爆发怎么办？接种的速度真的太慢。不过当然这个有很多考量的因素啦，这边我就不讨论了哦。那整句再来一遍。And the government has begun scrambling to secure vaccines to improve one of the worst inoculation rates in the developed world. OK, 好，来下一句。Beating this COVID-19, Beating this COVID-19 wave has become a point of pride. 啊 ，beating 这个单词是打击这个新冠肺炎的 wave 啊，就是浪潮哦，我们能够击败它哦，这个变成了。A point of pride 就是变成我们引以为自豪的一个点，对不对？这是这那是真的不容易啊！全世界烧成这样，我们台湾在之前有办法把它控制成这样子啊，真的不容易。好，那下去。After the government imposed level 3 pandemic restrictions, 1 degree below a full lockdown 啊，这就是说在政府执行第三级的啊，三级警戒啊，第三级的。新流行病限制啊、哦，所以是这样啊、哦，执行第三级新冠肺炎流行病限制的一些相关措施。那这个相关措施啊、哦，各位这个它后面有这个啊、哦，所以它这个哎换个颜色，这个就是形容词啊、哦。各位这个限制是什么样的限制呢？就是 degree 就是等级哈、哦，它只是一个等级 below 就在底下，只差一点点，只差一级。就是完全的封城状态，好，所以整句再来一遍、哦、After the government imposed level 3 pandemic restrictions, 1 degree below a full lockdown, 好，这样子、哦、好 ，OK， 下一句、哦、A memes began to circulate on social media that vowed to quash the surge in short order. 好，那这个迷因、哦、这些梗图、哦、开始流传。在这个社群媒体上、哦、开始流传，那这些迷因呢，这些梗图就是发誓要镇压这个确诊数哈、，surge 就是暴增的确诊数 ，in short order 哦，各位这个加在后面这个又是时间啊、哦，换个颜色看得比较清楚 ，short order 哦，这个就是时间，在短时间之内要把这个确诊数把它镇压下来，好。啊，好啦，就最后一句了哈。那这个就是看着吧，世界，台湾只示范一次如何在两周内解除三级啊。那就是它英文是这样子讲的哦 ，Look world, Taiwan will only show you once how to remove a level 3 alert in 2 weeks。啊，
那现在看到这个，因为这个是上个礼拜的新闻啊，那现在看到这个实在是有点讽刺啊，这很丢脸，对不对？啊，就是两个礼拜了哦，这个完全没有办法解除啊，甚至你看像双北哦，也是啊，双北这个啊，像柯市长已经说、哦、我们要不断的兵推，好、哦，甚至可能要到四期。不过我是很相信，就算没有两个礼拜，四个礼拜之内都有可能啊。好、哦，我的意思是说。好、哦，这个疫情趋缓哦，可能在四个礼拜就有办法趋缓。我们要对自己有信心，加油！好，来，那就是接下来第二篇的哈、哦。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二篇哦。第二篇是新冠肺炎的措施哦，禁止内用。新闻来源是台北 Times。那 COVID-19 Bay Area ban on sign dining 哦，那这一篇我们就学到，当然就学到禁止嘛，禁止内用哦，那是 ban。好、哦，那这个上个礼拜好像有讲过了。好、哦，那 forbid 跟那个 prohibit， 好、哦，这几个字啊、哦。好，那这几个字哈，这个 ban、forbid、prohibit、ban 这个单字是禁止，然后那是依照法律哦，那说禁止，这个不合法，你如果违规就违法。那 forbid 这个比较像是上对下哦，比如说我禁止大家下课出去玩哦，类似像这样哦，现在要下课出去玩哦，这句话多么的令人羡慕，对不对？还可以大家聚在一起哦。那 prohibit 这个也是跟正式，所以。第一个字跟第三个字都比较跟法律有关系哦，由法律来强制执行禁止这样。好，下一个 onsite dining 哈，那各位 dining 这个单字哦就是吃，啊，它就是有用餐的意思哦。onsite 的这个单字就是在现场，好，了解啊，意思就是说在现场用餐就是内用 onsite dining 哦，这样子会哦。好，那下这个字哈。好，这个单字是食物外送原指的就是 food panda 之类的哦。那 food 就是食物，那各个 courier 这个单字哦，就是有那个外送员、递送员的意思哦。courier 哦，这个单字就那多念几次啊 ，courier 啊 ，food courier 这样子。好，那下一个 take out order 这个是订单 ，take out 就是外带，这个是没有问题。那下一个这个是 beverage establishment 哈、哦，这个是。Beverage 啊，各位 ，beverage 就是饮料啊 ，beverage 啊，那这个是 establishment， 那这个单字有机构的意思啊，那就有商店哦，所以 beverage establishment， 那当然你要讲 beverage stand 是也可以啦，只是说因为毕竟这是新闻哦，新闻有些时候它会它的用字哦，当然就会比较高档一点哦，就是要用比较难的单字，不过。Beverage establishment 这种就饮料店了哈。好，来下一个，这个是 curb 就是限制内用，就是为了要控制新冠肺炎的疫情哈。curb， 那各位控制，我们目前学到三个字，跟各位稍微做一下复习。curb、contain、keep at bay 啊，这几个字都是有控制哦。curb， OK， 好，那下一个 spread 啊，各位啊，克制控制新冠肺炎的扩散。各位，这个 spread 这个单字有扩散出去，它另外一个解释就是抹酱，哦，比如说像那个草莓酱，那草莓酱我们就把它抹开嘛 ，spread，OK、okay? 那稍微补充一下底下这个单字，那你如果说假设这是吐司，哦，你把那个抹酱抹在上面，这个所以把它 spread 在上面，那抹刀，各位这支刀这个叫 spatula。啊 ，spatula 就是那个抹刀的意思哈 ，OK。好，接下来哈，这个叫做 effect 啊，效果影响。好来，那现在 food court 啊，这个单字就是美食广场哦 ，food court。好，那 delivery 啊，这个单字是运送 ，delivery 运送的意思。好，来一下 tougher measure 啊 ，major。各位，那个 major 啊、哦，这个单字就是有措施哦。各位，那它这个单字名词有措施，各位动词啊、哦，它有测量的意思。测量，好、哦，那 tougher 啊、哦，各位的 er 删掉啊、哦，就 t o u g h，tough 就是有严格的哈、哦，艰困的啊、哦，或者是有坚强的啊。那这里 tougher 的意思就是更严格的措施，好、哦，禁止内用啊什么之类的。好，那 ease 啊，希望能够把新冠肺炎的疫情啊，病情把它降低下来。ease 啊，看啊 ，ease 啊，降低啊，这个单字好记啊，它的形容词就是 easy 啊，可以吗？啊，你要知道，原来 easy 这个 y 去掉，另外一个单字就跑出来了，对不对 ？easy， 好，来看一下内文啊。A food courier checks a takeout order in front of a restaurant in Taipei yesterday。哦，有一个食物外送员哦。Checks 啊，就是确认这个外带的订单
在一家餐厅的前面，在台北昨天。那这个新闻是我昨天抓的，反正这几天应该都是啦，现在外送员应该也是很忙，可是但是也是要冒很大的风险啊，因为怕就是受到感染这样子哦。好，来 ，Four areas yesterday announced a ban on on-site dining at food and beverage establishments to curb the spread of COVID-19。好，那四个区域哦，在昨天宣布 announced 啊，各位这个单字就是宣布，有四个区域哦，宣布禁止。宣布禁止，禁止在什么地方呢？就是内用，在食物啊跟饮料店来控制这个新冠肺炎的扩散，所以整句哦 ，Four areas yesterday announced a ban on on-site dining at food and beverage establishments to curb the spread of COVID-19。好，这整句啊 ，OK。好的，来 ，Taipei and New Taipei City, as well as Pingdong and Yilan counties, say that the ban will be in effect from today until Friday. 好，所以台北啊，新北啊，还有 as well as 就是 and 啊，还有什么呢？屏东跟宜兰 counties， 各位 county 这个单字是县啊，县市的县，屏东跟宜兰县说这个禁用禁止 will be。In effect 这两个字你倒是一起记就是生效会生效从今天直到星期五那就是从上个今天星期一嘛，从前天礼拜六开始，还延续到这个礼拜五这样子。好，来下句 ，Only takeout orders and deliveries would be allowed 只有外带的订单还有外送。才会被允许这样子 ，OK。好 ，The tougher measure is being imposed as the COVID-19 situation has not eased as hoped。那这个更严格的措施换个颜色好了正在被各位你有看到这个有没有 ？be 动词加上 ing， 中文解释就是正在。好，换个颜色接下来是不是有看到 be 动词加上 PP？ 这个就是被。所以。更严格的措施正在被执行就是意思是说这个严格的措施执行中啦。我们中文不太会去理会被动那个被，通常被多会被删掉，所以变成这样你听更严格的措施正在执行中，了解了。可是英文的话就一定要有被，更严格的措施正在被执行中，我们中文不用翻。好来因为S 是因为这个新冠肺炎的情况situation 这个单字是情况has not eased 就是到目前为止都没有降低，没有缓和 ，as hoped 就如同希望的一样没有像希望般的降低下来就好像就维持在一个地方就是上上下下的这样子好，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三篇。好了，来，那看一下第三篇那新闻来源是台湾 news 终于下雨了昨天听到一个雷声，真是有够开心大雨舒缓，旱灾警报 ，rain pelts down in Taiwan to provide drought relief 这样子 OK， 来，那看一下相关单字吧。pelt down， 这个平常不常见，我也是看到新闻才知道，原来 pelt down 下大雨pelt down。那各位，这个 pelt 这个单字就是连续投掷飞奔那。东西一直投下来，懂意思吗？东西一直降下来 ，pail down 就是勒多后来。来下一个 drought 这个单字是旱灾 ，drought 旱灾就多念几次啦来下一个 relief 各位 relief 这个单字有解脱、有宽慰的意思，就是松一口气 ，relief 就是那种终于像比如说接下来新冠肺炎降下来了，我们也会这样子 relief 这是好来。那 advisory 这个单字是报告警报这个是 advisory。那这个 advice 这个单字有劝告，所以 advisory。那 weather advisory 就是气象通报。那通常就是比如说会遇到接下来会连续好几天好大雨，大家要特别小心，就会用这个字 advisory 请大家要特别注意比如说行车安全或是记得出门一定要带伞weather advisory 气象通报。通常气象通报的意思是叫你特别小心就是它有那个小心的感觉。所以接下来会有那个大雨来了
好，接下来哈 ，issue 动词发布名词议题。好 ，extremely heavy rain，extremely 就是极度的 heavy rain 就是好大雨哈，所以 extremely heavy rain 就是好大雨。那底下这个字是补充的，这个叫 torrential rain 这个单字也是有好大雨的意思，所以 extremely heavy rain torrential rain 啊，了解哈。OK, indicate 啊。Indicate 这个单词动词表示标明 Indicate OK 好 Exceed 就是说这个雨量超出 Exceed 这个就是超过超出 Exceed OK 好，那接下来看一下下一个字，下一个字是 Breathing a small sigh of relief。 Breathing 就是呼吸，一个小小的 sigh 就是叹气，这样子啊，叹气 Relief 那这是什么叫做松一口气的叹气。Breathing 就是吸了一口松一口气的叹气，就是松一口气啊。Breathing a small sigh of relief 就是叹松口气啊。来 ，water restriction， 各位，这个 restriction 我们今天已经看到第二次了。刚刚我们看到第一次 restriction 哈，这个字是那个新冠肺炎的限制，要不然我们限制停班停课嘛啊。Water restriction， 那 water rationing 这个是分区限制啊，各位，这个 ration R A T I O N。Ration 这个单字是有分配 ，water ration 就是分区限水，那 water restriction 就是供水的限制。好哈，来，接下来kick in 这个开始见效，其中 kick 这个单字是踢啦 ，kick in 就是in就是把它踢进去，那这个比赛就开始这样kick in 就是踢进去了哦，比赛开始。好来，接下来 significant 这个单字它有重要的有显著的，还有明显的significant。那这个单字好记啊，你就记前面这个 sign 就可以了 ，sign 啊 ，sign 就是记号。哦，那这你就想啊，这个东西你已经看到记号了，那它一定是非常明显的哈，这是你都已经看到它的这样 significant 重要的、显著的，了解吗？那或者是你也可以这样想哦，什么样的东西你会给它做记号、划线？重要的东西 significant 这样了解那。ant 结尾就是形容词结尾啊，这样 OK 好嘞。接下来下一个 reduction 这个当然减少，它的名词就是 reduce， 这样了解啊 reduction 这样减少缩小。好 water consumption 那这个是用水量，那这个底下这个单字consume consume consume 这个单字动词就是消耗又就是消耗掉水，那 consumption 就是用水量 ，water consumption 用水量。好了来那看一下去整句这个是标题Rain pours down in Taiwan to provide drought relief。雨下来了，在台湾来提供这个就是干旱旱灾的一个缓解，让我们台湾松了一口气。好，下一句An extremely heavy rain advisory was issued by the Central Weather Bureau on Sunday. 那个极度豪大雨这个通报这个警报，我们把它理解成警报，豪大雨的警报呢被发布各位，你要在这边两个字我用这个 was issued 被发布各位记得 issue 打在这边，名词等我一下，名词是议题，动词是发布。这样了解所以豪大雨的警报被发布，被谁发布？中央气象 Bureau 这个单字是局，中央气象局在5月30号，所以整句再来一遍 An extremely heavy rain advisory was issued by the Central Weather Bureau on Sunday 这样子。好，来接下来下一句Extremely heavy rain indicates more than 100 millimeters of rain in a 3-hour period, while heavy rain means 1-hour rainfall exceeds 40 millimeters. 好，那这豪大雨的意思就是指出超过100毫米 millimeter 就毫米of rain 100毫米的雨在三个小时 period 这个单字就是期间。在这是在三个小时的期间下了100毫米。那大雨的意思就是一个小时的降雨量会超过40毫米。这样了解，他这边这个新闻就是大概在介绍一下什么叫做好大雨，什么叫大雨这样。好，
Taiwan's chipmakers will be breathing a small sigh of relief as water restrictions are set to kick in from Tuesday if there is no significant rainfall before then. 那时候台湾的这个 chipmakers 就是那个晶片制造商会松了一口气，因为供水限制Asset 2 就是预计要即将要准备开始，我打在这边准备开始要生效这个供水限制即将要开始生效，从星期二6月1号，那现在星期一5月31，从明天即将要生效。如果再没有显著的降雨量，在那之前，如果再没有显著的降雨量，就要开始供水限制这个所以水情很严峻没水没疫苗。OK， 来下一个不过现在有水了就只要等着有疫苗就开心了。Taiwan Semiconductor Manufacturing Co. 就是那个 TSMC 就是台积电 In 新竹 Science Park Phase 2-day a week water bans and a reduction in water consumption of 17%台湾的这个 Semiconductor 就是半导体的 Manufacturing 制造商，台湾半导体制造商公司就是台积电在新竹科学园区面临到了2-day a week 就是一个礼拜两天的供水限制ban 就是禁令，供水禁令就是停水了 ，water ban 就停水了这样我整理一下这两个字 water ban 停水还有供水降低供水量会降低 17%， 就是那个可能是水压吧，会降低 17% 这样子。好了，来接下来第四篇这个是预计要重罚失效举办实体的毕业典礼新闻来源是台湾 news。Taipei private school fined for holding physical graduation ceremony。好嘞，接下来，然后呢，第一个是 physical， 那 physical 就是实体的，那现在大家就是有实体的、虚拟的嘛，就是实体课程、虚拟课程，然后什么线上、线下对不对？那各位，这个 physical 就是实体的 ，virtual。Virtual 这个叫虚拟的这两个单词是最近又变得蛮重要的因为实体课 physical class， 虚拟课 virtual class 这样子好，来，那接下来下一个 graduation ceremony，graduation 就是毕业，那 ceremony 我刚刚念错了ceremony 就是典礼，所以 graduation ceremony 就是毕业典礼。OK， 好，来 cooperate 就是说他们还拒绝合作cooperate 合作。那大公司叫 corporate， 那大公司这是形容词，名词叫 corporation， 所以 corporation 这样子一起记。那各位要这个要怎么记你比较不会搞混是这样 cooperate 你会发现它是有 co 再加上 oper， 对不对？那各位你这个 oper 怎么理解它 ？oper 就很像 open。co 是不是一起一个单字如果是 co 开头就是一起，大家一起开门来合作一下，对不对？我们一起来开一间公司。那这个 corporate 它是怎么组合的呢你仔细看它是由 cor 再加上 po 各位所以 por 这样子组合起来，那一样各位这个 cor 你这样理解就是一起。那 POR 这个就很像 PORT， 各位什么是 port 这个单字就是港口。你看，你想想看，大家都挤在那个港口等货物进来，你想这个公司的规模大不大？一定很大，不然怎么港口会有那么多东西挤在那边，对不对 ？Cooperate， 所以这样就比较不会搞混了。所以 cooperate、cooperate 这样子 OK， 好，来下一个单词extend 这个叫延长那底下补充一下。Extension cord 这个单字是线那 extension cord 就是延长线在 ending 上 extend extension cord 这样。好了，下一个postpone 这个 postpone 就是延后，就是说有些典礼要延后。那 large gathering large 是大型 ，gathering 这个叫集会大型，现在应该要避免大型集会才对了那 cluster 这个单字是群聚 ，cluster。好，下一个 hefty fine 那这个是议员建议要对他可以巨额 hefty 就是巨额的 fine 就是罚款hefty fine 巨额罚款ignore 那这个好像学校不理会什么之类的来
endanger 哈，还会危害新冠肺炎的扩散。好了啊，整句哈，台北这个是啊，这反正就是一间高中啊，哈，这个高中名字我忘记了，这个叫龟山啊，看起来好像是龟山。台北 School on Saturday broke the country's COVID-19 restrictions by holding a physical graduation ceremony of more than 30 people. 啊，那台北的一间高中哦，在星期六打破了。这个国城市的新冠肺炎限制，好，那它是借由举办 holding 是举办实体的毕业典礼啊，实体毕业典礼超过30个人，哇塞，哈，那何必呢？哦，所以整句啊，台北龟山 School on Saturday broke the country's COVID-19 restrictions by holding a physical graduation ceremony.Of more than 30 people, okay, 好 and refused to cooperate even after being given a warning. 哦，甚至拒绝合作哦，在什么之后呢？在被给予警告哦，所以你会看到这边是不是有个 be 动词，再加上 PP 哦，所以这个一定就会有个被。好，在被给予警告之后拒绝合作。好，下一句。After Taiwan extended Level 3 pandemic restrictions to June 14th, schools at all levels were ordered to cancel or postpone in-person graduation ceremonies. 在这个台湾延长三级的警戒 ,pandemic restriction 就是流行病警戒啦，就是新冠肺炎警戒延长到6月14号。那各级学校 at all levels, level 就是等级，各级的学校被下令 were ordered 被下令要取消或是延后 in person 就是面对面 in person 就是面对面的实体的就是人与人的毕业典礼啊，所以整句哈，这是这个意思。好，下一句这是后面这句还没有结束了哈，这后面还有一句 to avoid large gathering 去避免大型的群聚。However, a few netizens pointed out on social media Saturday that Taipei Guisan School in Beitou District secretly held a physical graduation ceremony in the morning. 然而有几个 a few 少数的网民 point out 指出，在社群媒体上星期六的时候指出，台北的某一间学校在北投 District 这个单字是区。在北投区，在北投区要秘密的举办实体的毕业典礼，在早上，这个怎么可能有秘密哦？对不对？现在什么时代？这手机一拍，对不对？网络上就流传出来，现在很多事情都没有秘密的啦。好嘞，这个是一个议员，中间我有省略哦，就一个议员哦，他就说 ，She urged that Taipei Health Department to issue hefty fines to the private school.For ignoring epidemic prevention, ignoring epidemic prevention rules and endangering the public. 哦，他这个呼吁啊，这个议员就呼吁台北的健康部门哈，就是反正就跟卫生相关的部门哈，去发布重罚啊，给这个私校要重罚。为什么呢？忽略了 epidemic， 就是流行病。的预防措施 epidemic prevention rules 流行病的预防措施，并且危害到了大家。OK， 所以整句She urged the Taipei Health Department to issue hefty fines to the private school for ignoring epidemic prevention rules and endangering the public。这整句的意思。好了，那就是这全部今天的四篇新闻英文。希望新冠肺炎我们赶快 go away COVID-19 and I will see you next week。 希望各位我们下个礼拜录影的时候，下个礼拜已经是六月初了，希望那个确诊病例已经能够降低。目前很像每天下午两点的时候都好像在开，就很像在看那个什么开盘的感觉一样，我们每一天你看像看股票，我们每一天看都希望它往上涨，可是呢，下午两点再看新冠肺炎的确诊数，我们每一天都希望它往下降。好啦，希望下个礼拜能够往下降。I will see you guys next week.